你的办公室里真那么大的院子，部门就能看见清楚。你刚刚的办公室，你的铁笼子里搭挂了，突然来到这儿，怎么会觉得新鲜？就算你时间长了受不了，回去晚上加班的时候，上班的时候这边就能在家看你。 这卖蜜蜂的没卖，卖蜜蜂这个没卖上我，难受啊，卡一个劲儿的。 他都阳光底下就行，为什么？因为阳光是他心目中的完美大哥，一元九几，有情有义，所以如果阳光不跟他师妹在一起，他就是背信弃义。宋导演，对呀、啊，之前就见过一面。像他修这刀的话，要买的话不买一套啊，你卖的不卖啊？如果帮他，卖呀，有啊。不是一刀现在是用来整的。嗯。卖就一套，你单独一个没，你想自己用啊？就是整的，修过刀片。这种刀片你自己。用木工的刀片呢，新的。哦。这个有时候修会放，用细的砂纸磨磨。烧砂纸磨啊。 行啊，有那种刀片，你可以，那都很快的哈，比那个壁纸刀片快。嗯，那你要会用行。嗯。哦，你的意思有时候来不了是吧？嗯。再磨一磨，打磨一遍。 这个脚用砂纸磨可是挺厉害的。谢谢你啊。你这些地方吧，它因为有过伤，它所以这些地方它形成的这，嗯，你这个都是有伤痕性的，所以说你这个是去不掉的。只能是。
你休息。休息觉得我刚离婚之后，没感觉不再关心。嗯，没事。